希望你哋今日帶住呢一份祝福啦，亦都承傳咗蘇教授勇於探究嘅精神啦，亦都記住學校點樣去教你哋去關心別人、貢獻社會呢個情懷。無論將來遇到啲乜嘢挑戰、勇敢都要去勇敢嘗試，多啲去動手做，用心去諗多啲。記住，你哋每一個都係咁獨特，你哋亦都有能力為呢個世界作出美好嘅改變。祝願各位同學咧，能夠真係喺未來咧係帶住好奇去出發，咁咧係帶住熱愛去前行。咁喺每一次嘅探索裏邊咧，都能夠咧變得更加自信、更加勇敢。我希望咧呢度咧就趁呢個機會咧嚟祝福大家咧就畢業快樂啦！未來咧就學得開心，亦都咧係做得精彩，咁成為咧你自己希望成為嘅人。因為每一個人咧個夢想都唔一樣嘅，咁我哋咧係沿住自己嘅方向，但係咧就唔係匿埋咗喺度咧唔去發展嘅。咁呢啲都係需要我哋嘅勇氣㗎。年青人咧其實而家咧就係培養我哋嘅勇氣咧就好緊要嘅。咁呢度就係再一次咧係恭喜畢業班嘅同學，咁亦都咧係祝各位在座家長啦、老師啦、校長咧同學們咧係生活愉快、身體健康。我係傑出學生運動員讀 D 班馬學彤。唔係，今日我係你哋最中意嘅節目主持人彤彤。而家我哋頒發第一個獎項，勁爆年度歌曲獎。成年你哋聽過最勁、最快歌曲係？聽到，你有嘢？聽得本嘅歲月能像威化般乾脆，快活到半人也能活盡100萬歲，任何事亦能盡精彩。
會像從前那般很好。曾經想過活着到底為什麼，平凡人那麼多，多了我這麼一個。然而是說再見沒有勇氣，還是我暗裏卻拼命相信，誰都可發光，只要找對地方，誰人都可發光，讓我熱情依然未乾。成敗與否我是怎麼看，從來沒標準答案，不要活埋在世俗眼光，重拾自信讓我做我的主角。親愛嘅主禮嘉賓蘇永培教授，各位校董及主席，各位來賓，各位家長，陳校長，各位老師，各位同學，今日好感激各位嚟到同我哋一齊見證呢個意義重大嘅畢業典禮。我謹代表全體畢業同學，衷心多謝每一位嘅支持。6年嘅小學生活即將畫上句號，我哋心中充滿感激，亦依依不捨。回想當年，我哋仲係懵懂嘅小孩，帶住好奇心踏入保良局陳南昌夫人小學。呢6年入面，我哋一齊學習，一齊玩，一齊喊，一齊笑，真正體會到咩叫同舟共濟嘅精神。每一堂課，我哋都盡力而為，不斷進步，為將來做好準備。Besides our studies, we have created many precious memories together. On the sports field, we gave our sweat and cheered for our class. At birthday parties, we shared delicious food and endless laughter. But what we remember most is our Shanghai tour together. It was the first time for many of us to travel so far away. We enjoyed our walk on the Bund, learned about Chinese history in museums, and interacted with students in Shanghai. This trip truly broadened our horizons. We learned to respect and appreciate one another. 在即将离开的这一刻，我们的心中充满了感激。亲爱的老师，感谢你们！你们不仅传授了知识，更在我们迷茫时给予引导，在我们犯错时给予耐心和包容。你们的教导就像是春雨一样，悄悄地滋润了我们的心田，让我们从那个懵懂无知的小孩成长为今天自信的少年。亲爱的爸爸妈妈们，感谢你们，谢谢你们每天早上的叮咛，深夜的陪伴，以及无论我们成功或者失败，都永遠敞開你們那溫暖的懷抱。你們的愛是我們勇敢前行最大的利器。同學們，畢業唔係終點，而係邁向中學新旅程嘅入場券。將來嘅路或者會有更多挑戰，但請大家記住，唔好害怕改變，要勇敢去探索世界。無論將來我哋派到邊間中學，行上邊條道路，都請帶住母校俾我哋嘅智慧同勇氣，做一個正直、善良、懂得感恩、敢於追夢嘅人。最後，我謹代表全體畢業同學，祝母校桃李滿門，祝在座各位身體健康。希望每一位同學將來都能夠達成夢想，創造燦爛嘅明天。多謝大家。找對地方，誰人都可發光，讓我熱情依然未乾。成敗與否我是怎麼看，從來沒標準答案，不要活埋在世俗眼光，重拾自信讓我做我的主角。
角。誰都可發光，只要找對地方。誰人都可發光，像星火隨空氣繪畫曙光。管他怎麼看，人生只得一次，為自己瘋狂。假使想成就拼命去闖，人人共笑着走過，平凡像我亦可做我的主角。喺2000幾個日子入邊，我哋一齊經歷咗無數嘅歡笑同淚水。喺你哋正式踏出校門，邁向中學新旅程之前，等我哋一齊乘搭時光機，回顧呢6年嚟點點滴滴嘅珍貴畫面，重溫我哋一齊走過嘅日子啦。臨別要在這間愉快的班房起舞。笑罵自稱懷緬我，但無法解釋牽掛我什麼。在這紀念冊之中，大傻成熟了很多。他竟祝福我未來要突破。同學驟變老友，都想有前程感受。從前未算老友，也突然想握下手。誰在悼念快將接近成年？誰告誡我課室不要睡眠？在臨別就簽明星給我簽名，對我表演，還未學習怎麼紀念從前，便發覺要懂得擁抱明天。執褲都當諾言，以後不知會點，大個當然會善變。考試罰抄嘗試過，但誰會記得怎去唱校歌？願你也後悔當初，為何胡亂唱這歌？